那今天我们要回应神，那么上帝、啊、对你的定子，我当如何回应呢？我们今天明白上帝这样有计划的在世界上做他的工作，在我们当中，我们怎么回应呢？我想，首先我们应该存信心来敬畏上帝，存信心来敬畏上帝。哈巴谷先知哈巴谷，当他看见世界的灾难的时候，他问很多的问题。 不过他最后一个结论，就是第二章第四节：加勒底人自高自大，心不正直。然而一人必因信得神。他不明白神为什么兴起加勒底人，他不明白神的作为。不过他知道神有他的智慧，所以他怎样，他存信心敬畏上帝。今天我们做上帝的儿女，我们要有信心敬畏上帝。 相信他，他在定旨，他在管理，他在负责任。我不明白，但是我用信心敬畏他，因信得生。第二呢，我想我们应该存感、存喜乐的心，感谢上帝。 当你知道神掌管一切的时候，你可以存喜乐的心。所以，当神掌管的时候，《哈巴古书》第三章十七、十九节是很有趣的一两节圣经。他说什么？无花果树纵然不发芽，葡萄树不结果，橄榄树无所出，田里无收成，圈内没有羊，棚内也没有牛，我就惨了。这是 <laughs> 是吗？ 这我就死了，全部都没有了，完蛋了，我就死了。那的确，如果你没有神的人，这个世界整个经济一直下了，生意完了，财产完了，真的惨了。你看哈巴谷怎么说？我却要因耶和华欢喜，以救我的上帝为乐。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他是我的脚，快如母鹿的蹄，在高地上行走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认识神，神。 掌管一切，他定旨，他掌管。所以今天可能我们来到生命的低谷，可能来到经济的低谷，理性靠什么？你要相信，从一个喜乐的心，知道他在掌管。神没有使我们，神没有让他的儿女，神不会亏待他的儿女。我们遵循神的心意，我们存喜乐的心，感谢上帝。第三。 很多时候，我们看见恶人当道，我们很不心怀不平，好像诗篇七十三篇的作者十六到十七节说：“我思想要明白这事，我就看为烦恼；只等到我进了上帝的圣所，才明白他们的阶级。我思索怎能明白这事，眼看事细为难。等我进了上帝的圣所，思想他们的阶级，神一定最后。” 按照他的工艺来彰显，所以我当以终极的心来依靠上帝。终极的心，什么叫做终极的心呢？就是你看到最后，看到结局，看到这是 ultimate 终极、终极的心，就是我们要有这种看到结局的，不要看过程。啊、哦，你看到好像恶人当道这些事情，你对神好像怀疑。 但是神最后终极，他一定怎样？他一定行使他的全能，终极的心依靠这位上帝。正如我刚才所讲的，你看神的棋越来越少了，棋子越来越少了。你不要看这个棋子越来越少，你要看最后神要扭转整个局势。第四，我当以感激的心侍奉上帝，为什么？ 在罗马书八章三十二节，他连自己的儿子都舍得为我们众人把他交出来，难道不也把万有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吗？以前你读这些圣经，你最多是体会上帝的爱罢了。但是现在你更加明白，神计划的神，主权的神，绝对自由的神，他竟然把他的儿子预定他钉十字架。 流出宝血洗净我们的罪，你看这神，他定子，竟然定他的儿子死，人会这样做吗？我们人如果我们有主权要定旨意，我们不会选，我们如果要打仗，选别人去打仗。但是他把他的儿子放在前面，为我们死，所以我们要感激，感谢神的恩典，存感激的心来侍奉上帝，这是我们回应上帝在整个的主权里面。 一些绝对的工作，好了，这就是我们谈到的神论。